大家好，今天是2022年正月初五，年马上就过完了。好，也祝大家新年快乐。这一期给大家带来的是美国联邦信号的 SM4000便携式警报器。那在试音之前，我先讲一下，我加了一个音量控制器，这个在欧洲才会有这个东西，这个一般在展台上用，还有特殊用途的车辆会用这个东西。所以说我先用小的音量给大家来测试，这样录音的时候它不会破掉，让大家听得更精准、更舒服。然后之后我会调到大的音量，让大家来感受。好，现在就开始试音。好，现在切到大的音量上啊。刚才忘了告诉大家了，这个耳罩还是要戴的，这个听力是一旦损伤是无法修复的啊，你要保护你的听力啊。调到大的音量，看一下表啊。现在在我这个距离测试129最高。它的声调是汽笛、防空、治安、脉冲。它的这个切换声调，上面是防空，也就是我们的消防调，下面呢是治安。它通过这个汽笛下方的按键来调整下一个声调，下一个声调是持续的时间是大概是8秒左右。这个一般是紧急的情况下会这样来用特别是这个脉冲调，特别是你在紧急的情况下会用到。OK。它唯一的不足就是它不能喊话，因为它比较便携，安装时候是比较方便的，正极、负极加2根喇叭线。如果说你不喜欢用这种常规喇叭的话，不是说不喜欢，你如果为了更便捷，可以用那种超薄的喇叭。好，我之前做过这样的便携式警报器，直接插点烟器就可以用了。OK， 这就是它的优点。它跟它对标的还有 SM4000U。还有 PA4000U， 之后我会做对比请大家来等待一下就可以了。我昨天总结一下，是联邦信号的警报器，我大概还有20台左右不同型号的这个是可以陆续再更。灯呢还有好多，这个我没统计过。然后其他品牌的警报器呢，我也有如果说你有什么特别需求的、想看的我有资源的，我都会录给大家。好，如果喜欢我的内容，请你关注我。好，谢谢大家，感谢你的支持。